Hello， 各位，我是戴斯。今天我们来玩仲尼玩马，它是一只被越打防御力就会越高的宝可梦。名字的由来则是因为相传孔子非常喜爱这只宝可梦，而在当时被戏称为仲尼玩马。在经过几个世代流传后，演变成现在的名称。没有，我乱讲了。总数值当中呢 ，HP、攻击还有防御真的是超级优秀了，特防也有还不错的水准。属性为地面系，而钛金属性我们给它钢系。因为本身又有优秀的防御，所以性格的部分就选择加防御减速度的优先。而努力值的分配上呢，因为我们要玩的是反打流，所以给他252点的防御，还有252点的 HP， 剩下的6点我们放在特防上。特性的部分选择持久力，只要每次被攻击击中，防御就会提升一个等级。那如果是被连续招式命中的话，每一下攻击都会触发，所以如果你恰巧遇上一家鼠的话，绝对可以让他主人在跟你对战后气到直接把一家鼠的昵称改名叫光光。携带物品的部分给他突击背心，虽然无法使用变化类招式，但是特防会提升 50%，可以拉近特防跟物防之间的差距。招式配给他地震、扑击、双倍凤凰还有铁头。地震可以吃到自身地面属性的加成，提升 150% 的威力。扑击的话是以自身防御数值取代攻击力作为伤害计算，所以配上持久力这个特性的话，中后盘对战可以造成的伤害量是蛮可观的。双倍凤凰主要是用在战斗开始时，自身防御还没有完全叠高的时候使用，只要别人一招物理招式没有送你下去，你就有很大的机会可以反杀他。铁头则是可以配合钛金化来打妖精属性的宝可梦，而且钢系的抗性还蛮多的，只要不是对我们造成两倍伤害的招式，我们基本上都可以坦下来。那我们就马上进行对战吧。因为仲尼玩马在这个队伍里面是属于物防手的角色，所以接下来我们就选特攻手的三手恶龙还有物攻手的快龙上场。对面派出了非常经典的长毛巨魔，绝对是来开墙的。开完光墙跟反射壁之后，应该会来一个抛下狠话，然后就离场了。因为长毛巨魔有妖精属性哦，我们这边直接先拿铁头打他。在有反射壁的状况下，我们还可以敲掉将近1/3的血量，其实这伤害量算蛮不错的哦。毕竟我们努力值没有投资任何一点在攻击上。接下来他应该就会出抛下狠话降我们的攻击和特攻，然后离场。什么？再一次反射壁？他竟然没有装下场技能，那就等于直接叫自己的宝可梦去死欸。像这种不重视伙伴的行为，我们是绝对不可能做出来的，好不好？竟然是狂欢浪舞鸭，传说中的鸭子划水不用脚，全靠浪。那我们这边就直接把钛金化用掉，变成钢系。因为对面知道我们是地面系的话，一定会先用水系的招式打我们，先挨揍就可以先提升防御力。不瞒你们说，我朱子选的御三家伙伴就是这只鸭子，当它进化之后一直扭，我真的看的心都凉了一半，差一点删存档重玩。真的不知道宝可梦公司里面是哪个天才设计出这只鸭子的，实在有够惨，一进化就换上了 ADHD 的末期，一直抖一直抖一直抖，看到一次就火大一次，跟我猜的一样，他会用水系的招式打我们。虽然对方速度提高了，但是我们的防御也会提高一个等级。这就是为什么我要配双倍凤凰的原因，因为在我们防御还没叠起来的时候，被打都是最痛的。加上仲尼玩马的血量跟防御都非常的优秀，所以想要坦下对方一招效果绝佳的伤害是基本上没有什么问题的。只要对方杀不死我们，我们就很有机会可以反杀对方。哦，谢天谢地，我们用物理的方式成功治疗对方的过冬症，他终于不扭了。太好了，是橘橘龙，等一下应该有机会可以看到对面的冰锥连续4-5发打不死我们的状况，就算我们剩下37滴血。蛮意外的，对面用冰力，他可能看我们血残了，想要先制招式先收掉我们。什么东西杀不死我们，都会让我们更强壮，就是这个概念。太幸运了，我们还击中了要害。对方的操作其实让我有点迷惑欸，就是为什么要给他带吃剩的东西呢？观念非常好，物攻打不过就用特攻，对我们造成了15滴血的损伤。
那接下来就直接轻松收掉就好了。所以仲尼丸马在队伍里面是可以担任一位非常优秀的物防守的角色。这边就谢谢对手的指教了。哇，是晴天队，感觉会是一场硬仗。这一下我们不能派仲尼丸马当首发，会躺。对面应该会先发煤炭龟，所以我们让暴鲤龙先上。再来就三手二龙还有仲尼丸马，来看怎么分配吧。看哪，各位是漂浮特性的煤炭龟。天气为大晴天，有一个非常烦的地方，就是水系的招式只会有一半的威力，所以我们这边选择用地震去打它。煤炭龟有两种配法，一种是装避难背包的，它会用过热打你，然后导致自己的能力下降，然后就被收回去了，然后等场地效果没了就会再被放出来。另外一种就是装炙热岩石的，可以把五回合的大晴天延长到八回合。看来对手的煤炭龟应该是后者，装炙热岩石的八回合的大晴天，然后又加上隐形岩。哇，是很辣椒，完了，这只不好对付。以目前我们的队伍组合来讲话，它是火系加草系，对，水打它没有用。然后如果它的特性是叶绿素的话，我们的速度可能没办法超过它。简单说一句话，暴鲤龙会躺，而且这只特攻超级高的，如果它又有装抢救眼镜的话，不用集气的日光术，暴鲤龙死定了。怎么办？这只超难对付的哎，现在绝对不可能派仲尼丸马上去啊！就算钛金刚可以挡他的草属性攻击的话，等一下他换下去再换上来，一定是钛金火，这样这个对战场地就会直接变成一个大型炼钢厂哎。我们还是先派三手二龙上去好了，毕竟龙系对草系跟火系都是有抗性的。我们现在唯一的希望就是那招命中率只有90的流星群。可是依照我的经验来讲，命中率90以下的招式基本上都要把那个命中率再乘以 0.1， 而且都超级毒心的，绝对会在关键的时候打不出来。对方决定先换苍炎刃鬼上来挡我们这一下，他可能以为我们要用喷射火焰烧他的辣椒。欸，这对手很会耶，特性还配给他萤火，不是碎裂铠甲。没办法，因为抢救眼镜的效果，我们现在只能一直使用流星群。还好流星群有成功用出来。打完苍炎刃鬼之后，我们的特攻大幅下降。然后我们三手二龙是唯一可以解决对面辣椒的一只。现在只能先把三手二龙换下来回复他的特攻，只能派仲尼丸马上场了。哎，抱歉了尼玛。今天本来应该你是主角的，但是为了大局着想，还是请你去死吧。跟我猜的一样，对面要准备钛金化，如果三手二龙没换下去的话，我们唯一的希望就会没了。所以他刚换苍炎刃鬼上来，绝对是因为他卡在抢救眼镜。Modulating phase。这样子等于直接叫四野宝可梦去死，像这种不重视伙伴的行为，我们是绝对不可能做出来的，好不好？现在只能先把三手二龙换下来回复他的特攻，抱歉了你玛，还是请你去死，Complete result。好，现在三手二龙是我们全村的希望。火系的招式在大晴天底下会再乘以 1.5 倍的威力，可是他现在整个状态叠加下来，特攻实在太痛了，不确定我们弹不弹得住。最可怕的一点是我们的流星群唯一有机会击倒他的一个招式，希望在这种关键时刻账面上的那个90命中率不要打我脸了，拜托拜托。撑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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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三滴血撑下来了，流星群成功了，揍他。哇，超惊险逆转胜呢！我以为要躺了。
哇，这场真的太精彩了，宝可梦对战真的超级好玩的。那希望大家还喜欢今天介绍的三手恶龙，那赶快去练一只吧。好，那接下来抽奖，那恭喜一下我们十位幸运的观众获得六 V 百变怪一只。那领奖的方式，麻烦你截图你的 Gmail 账号，还有你留言的昵称，发到我的 DC 群里面，再跟我说你可以领奖的时间，这样就可以了。那 DC 群的链接一样会放在说明栏，还有置顶留言那边。那这次我们要抽出的奖项是五只六 V 性格爽朗的百变怪，外加五只性格胆小，然后是装在承重球里面的三手恶龙。那参加抽奖的方法一样很简单，你只要订阅我的频道，然后按赞这支影片，并且在下方留言，这样你就会自动纳入到我们的抽奖资格里面了。然后因为上次有提到悖论种宝可梦要开放参赛了，所以这边公开征求一下，大家希望先看到哪一只悖论种宝可梦的介绍，欢迎大家在下面留言跟我说。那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也别忘了给我一点小支持。你可以订阅我，打开你的小铃铛，然后按赞这支影片。那这样，我是 Dice， 我们下支影片见 ，Peace out。